好，我们来告诉大家，6月26号呢就会有四线齐发，哪四线？等一下跟大家说。还有在这里呢，洪孟楷必须说清楚的是，他为什么急着急到人家跟你说这是机密了，你还多次的跳针，硬是要到这个所谓的机密的资料，以及民众党搬家，柯文哲现在呢，他要来跟国民党切割，可是他有讲了一句话是扯到黄国昌，大家都觉得有点怪怪的哈。来，《京报》6月24号，《京报》6月24号。我们首先来看到，这跟大家未来非常相关的，就是呢，赖清德总统啊，今天决定要提出释宪，而且他很担心啊，会影响到台积电。先三风暴，第一个626四线齐发，好，然后赖总统也首次回应台独的22法。第二个，洪孟楷他要台积电的机密吗？第三个，美国的副国务卿来台，而且呢，柯挺昌他跳了16吨。我今天看到这新闻，我也知道他的16吨是怎么样。我们等一下看一下他的16吨，应该是16开合跳，但是也不错了哈。那先来看到在今天呢，赖总统的记者会跟大家解读，他要释宪，但是严格来说是2要1不要。为什么这样讲呢？今天9点半亲自发表守护宪政、保护人民的场厅谈话。场厅当然我刚刚解释过，场厅就是有点敞开大门啊，开大门走大路的讲。那先是由洪水胜律师来说明，说明之后，赖总统在9点38分亲自宣布要释宪，要特别处分，不要院际协调。好，这就是重点。要释宪的理由，赖总统说，立法院的调查权不能够侵害人民的隐私权，那营业秘密还有不表意的自由等基本权利，所以呢，他要提释宪。第二个，他要暂时处分，以防止相关的违宪法律造成难以回复的公益损害。第三个，他不要提所谓的院际的这个调解权，为什么呢？很多人就说啊，不是院际调解权，你也可以调解，你为什么要释宪？今天赖总统讲得非常清楚，因为他是当事人，他在这整个当中，包括他要不要去立法院来国情报告，变成即问即答，或者是依序即时回答，都会违宪。当他提出释宪，他就是当事人。当他是当事人，他怎么可能又再去做院际的协调？他今天就说，因为提释宪自己是当事人，不适用宪法44条申请院际协调。可是未来是如果说有五院之间的纷争的话，跟他自己无关的时候，他是可以用这个来提所谓的院际协调。那所以我们就说，我们的内幕独家内幕了解，就是说6月26号啊，他是怎么样来发呢？就是先由立法院的民进党党团提出释宪，然后行政院再提出释宪，然后总统府再提出释宪，然后监察院最后提出释宪。那今天赖总统呢，还有一些议题在今天刚好也是在场厅当中做了表态。这些议题呢，也包括了首次的回应。第一个就是核宪之前他不会到立法院报告，因为修法之后的即问即答侵犯行政违宪。我这里还是要多嘴一下，因为民众党啊，有人就说我们现在不叫即问即答，我们现在叫做依序即时回答。我跟你讲，依序即时回答跟即问即答只是文字上不同，它意思就是一样，依序按照顺序即时回答，我问你答，我问你答就即时回答，即时回答就即问即答，那这样就会违宪嘛哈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台积电是不是担心台积电会外泄，像彭博的说法，因为彭博6月21号有报道，晶片工程师忧心，如果法案最终生效，台积电被立法院传唤跟调查，可能会被迫泄露商业机密，台湾就完蛋了。这个就是报道在这个地方。那报道在这个地方呢，今天赖总统就说，的确很多人跟他反映，而且他说他提示现的主因之一就是这个因素。第三个，蓝委国民党立委罗志强23号昨天向大法官们喊话说，不要当绿色看门狗。你这个说完哈，看门狗今天引起了很大的效应了。其实大家都在讲嘛，你国民党要讲说皇后的贞操，我跟你讲那是个笑话，我也许我个人觉得笑话，皇后有贞操吗？这个就很多引起大家讨论，因为 nobody know， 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来讲的是，他要讲说绿色看门狗，这个话题啊，又完全伤害到大法官。你知道台湾如果我的看法也是，今天如果大法官释宪，就是说他是合宪，不管你民进党再怎么反对，你合宪你就照这样走，因为赖总统也是说，我们一定要有一个台湾有个法律制度，大法官是最高的法律的机构嘛。当他说合宪，你不用再吵了，你就合宪；当他说违宪，你就把它拿回去重修，修成不要违宪，不就是这样子吗？